我们在临床当中发现，很多患者在新冠转阴之后，仍然会有一段时间的咳嗽，而且这种咳嗽呢，多数是属于阳虚寒湿引起的咳嗽。如果你或者是家人在新冠转阴之后仍然有咳嗽，而且你有以下的这些症状，比如说怕冷，总是觉得四肢冷，还有不成形的便，胃口不好，而且有白色的黏痰，那么很大的可能性呢，你也是阳虚寒湿引起的咳嗽。今天我们来给大家介绍3种办法，在家里就可以缓解咳嗽。第一呢是艾灸，主要的穴位包括足三里、云门和中府。等一下呢，我们会给大家演示这3个穴位在哪儿。第二种办法呢就是中药，我们可以选择附子理中丸，你可以根据你买到的品牌的说明书去服用。第3种办法呢，就是家里的生姜、干姜还有待续的葱白去熬水服用，干姜9颗，生姜9颗，3根葱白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艾灸的3个穴位在哪儿。首先帮大家找一下足三里穴在哪里，用你自己的手掌量一下尺寸，放在膝盖下方，然后用手指在骨头外侧1指处，这就是足三里穴。我们再来找一下肺经上的2个穴位，中府穴和云门穴，在锁骨和肩的交角处，这个穴位是云门穴，在它下方的1寸处是中府穴。我们找到以后呢，就可以进行艾灸，每一个可以灸15到20分钟。